看你这肩膀僵的，真的是老了。是没，我这也算过死过一回了吧。我以后会好好的收心安心，陪你好好过日子，相信我好吗？陈刚啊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从前啊，我总是把我自己喜欢的、想要的东西都给你，也不管你喜不喜欢、想不想要，通通都塞给你。搞到最后，我自己好累哦。就像我大哥说的，这叫做自轻自贱。不想要再这样了。这不是我在西藏要寄给你的信吗？来回忆，情绪更多，哭了，骂了。不想要了，都还给你。他哭了，他哭了。你哭什么呀？还像孩子一样，一难过就哭鼻子，你这病才刚好。抛开一切嫁给你，掏心掏肺的爱了许多年，不想要再过下去了。四妹。你不要这样好吗？你相信我，以后一定会加倍奉还给你跟巧巧的。来人住，喊出来！齐展刚，我不想要再这样了。我也算陪你死去活来过一次了吧。